在外高价修复 iPhone 13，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故事。这个机器呢是重摔，重摔之后呢，从这个痕迹我们也能看得出来，人为的敲击1、2、3、4、5，人为的敲击有5个地方。它又有一个什么故事呢？要选择在外维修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修开机之后不要插卡，不要连 WiFi。这机器还有什么故事？为什么要不插卡、不连 WiFi？这个机主呢，他已经买了 Apple Car， 但是为什么又要选择花高价在外面维修呢？为什么要提示这些呢？其实很简单，里面有重要的资料。然后呢，在客服里面已经远程发送的抹掉指令，所以呢，当我们修开机之后是不能插卡也不能连网的。一旦插卡连完之后呢，就会接收到这个抹掉的指令，然后对这个机器进行抹除。抹除之后呢，所有资料都没有。i15的下方的屏蔽罩有明显的严重变形，现在要对它进行维修之前呢，肯定要先观察它的电流。好，我们现在观察电流。按下开机键之后呢，我们发现电流是定在110。但是呢，这个我们接着长按，因为呢它后面有小跳动，那这个机器简单了。这个电流来看的话，它是能开机的。我们现在要拿一个好的 iPhone 13的屏幕对它进行测试。这个机器呢，我还想说能挣点钱的，结果我估计是挣不到钱了。按下开机键，激怒，长时间的等待，大概是在8到10秒。这个下个系统肯定是能解决这个问题的。好。机器是能开机的，但是在开机的时候呢，苹果是乱了，它的电流也是不维持的，开到一会儿之后就关掉了。好，我们来仔细再看一下苹果。我们现在细心的小伙伴们可以点一点屏幕上出现了多少颗苹果。初步判断的话，应该是 GPU 的电感有虚焊。其实呢，这个机器我们现在目前是不用急于分层，因为呢，我们怀疑的是 GPU 的电感有虚焊、有脱落的这种现象，那我们肯定是要修复电源区域。所以呢，电源区域呢是单独的，在这个区域也是变形最为严重的区域。所以我们现在首先要拆一下电源部分的屏蔽罩，下层我们稍微的给它一点辅助的温度之后呢，来拆上面的屏蔽罩的话，会显得特别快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拆一下屏蔽罩。好，我们现在取下屏蔽罩之后，首先就是观察是否有电感虚焊脱落。经过我们观察之后呢，我们发现并没有明显的那种电感脱落，这剩下的2个呢是我们人为把它摇晃下来的。所以呢，这个机器最终我们想修复的话，估计不会简单啊，不会简单。目前是处于一个发屏的现象，没有发现明显的电感虚焊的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怀疑到有可能是 CPU 虚焊。好，看到这里，很多人想，真是这个电感引起的发屏吗？其实不是，是我装错屏幕了。因为呢，我桌上屏幕太多了，我刚才随便拿了一个靠上去试，重启依旧在，但是。这才是13的屏幕，我刚才用的是13 mini 的屏幕，用mini的屏幕去试它的时候呢，就发现了花屏，所以呢，这可是一个笑话啊，是一个比较搞笑。因为呢，它的扣的位置也一样，然后呢，显示座大小也是一致的，它扣上去就花屏，但是呢，最终花屏呢是我用错的屏幕测试。然后现在我们要修这个重启这个问题。好，我们现在分层来看一下。那这个重启呢，我们要分层之后呢，继续接着查它的故障。维修的小伙伴呢，目前最期盼的想看到的是什么？肯定是说，要看一下重摔后的这个13是不是会和之前的双层版的机器一样，会大面积的掉点，这才是大家所关心的。但是呢，大家要是想了解最新的有关13的一切，好，我们现在对它进行简单的分层，然后呢，分层所需要的温度啊、方法这些我就不说了，大家想知道的，直接在 App Store 里面都是能看到的。App Store 搜索杨长顺维修家，所有的温度、方法、分量都有，大家直接去看就好了。现在我们快速的把它分层，分层之后呢，我们来解决这个目前的重启的这个问题。分层之后呢，我们发现上下层中间掉点部分比较少，只有在这个部分有一点点
掉点，但是呢，真正有用的点也大概在7、8颗左右。好，这就是目前重摔完之后上下层间的掉点情况。好，我们现在单看上层，看一下什么引起的开机不停的重启。这个区域呢，就是重摔后掉点的区域，有用的点大概是1、2、3、4、5个有用的点，其他的都是地。目前呢，我们无法看出具体是哪一个问题，也没有明显的芯片碎裂，也没有明显的 CPU 虚焊的这种现象啊，压根都没有。我们先不进行维修，再次进行测试。测试我们要先区分清楚，这个重启是单上层就重启呢，还是摔完之后下层引起的重启？这也是非常关键，不至于等一下我们接下来的维修方向会有错误。这个机器呢，我们已经犯了一个小错误，那就是屏幕的这个错误。所以呢，我们接下来肯定测试要精准。好，当上层测试的时候呢，我们发现它还是处于一个亮苹果就重启的现象。好，又来一次。当我准备去拆电源的时候呢，我又仔细的把板子洗干净之后看了一下，发现这个机器不好玩了。这个重启的通病呢，不是电源部分虚焊，而是 CPU 部分虚焊。从这个地方我们能看得出来 ，CPU 因为设计太长的缘故，然后呢一摔，就导致了 CPU 的右下角明显的已经虚焊。那这个机器像这种的问题，接下来肯定就是通病。好，我们现在取下 CPU， 对它进行重新直吸。以后呢，重摔的 CPU 虚焊的机器，我估计会占到很高的比例。然后呢，是这个角落完全脱离了焊盘，坑我来踩啊！免费的学习，大家来学。它的板层这个虚焊的区域呢，也是进行了大面积的掉点。这个区域的点，基本上刚才黑胶开裂的区域的点都已经掉的差不多了。从这里我们都能看得出来，虚焊的这边点也掉。这就是一开始我也说的 ，CPU 设计的这么长 ，iPhone 13接下来的通病会非常的多。我们现在首先修复焊盘，修复焊盘之后呢，装回 CPU， 看一下能不能解决这个重启问题。我们现在呢要开始修复焊盘掉点的区域。经过最后，我们发现，不单单是掉点，连板层也进行了开裂。开裂之后呢，我们还能看到上面有很多线路，目前都已经是处于一个开路的状态，而且这周边所有有用的点现在都是无权大的。然后呢，现在想修复没有板，而且呢，这个机器呢一开始掌存就已经开始裂了，但是呢，我们当时太激动了，没注意看。后来我们倒回视频的时候就能看到，一开始这个掌存也是裂了，但是呢，这个区域应该不是芯片的区域，不是芯片的区域呢，所以它没有大电流，所以呢，这个要修复的话还要等上1个月时间。因为呢，现在没有板，然后呢没有掌存，所以呢，这个机器的修复我们只能延后处理，现在对它没有办法。